Hello， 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国本，欢迎收看《福气来咯》。大家以前有听过我们台湾有一个名号，叫做农业的王国嘛？冇唔错。不过我们台湾最多农业的地方，大家地方在哪呢？冇唔错，就喺我们屏东的垦丁咯。今半年我们就特别邀請到喺垦丁對一個農業有特別有研究的先生來到節目地位，好好同大家分享哦。假使講大家有去到垦丁，可以去認識一下哦。馬上來邀請我們今半年的車桂珍車老師。主持人好，電視機前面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對屏東縣女埔鄉來嘅車桂珍，今家呢提嘅垦丁國家公園的保育研究科工作，保育研究科。老師，難得啊，你係對垦丁過來嗎？還係講你這個今家係喺度女埔嘅，條到你有講你係女埔來？係啊，我平常喺垦丁工作，不過從初畢業我先歸來我都卡女埔嘅。平均喺垦丁同女埔嘅時間差唔多1久啊？1小時有50分鐘。嗰種對女埔嘅去到垦丁係1點鐘，嗰種1禮拜地杯，行係講1整年地杯，睇女埔嘅同垦丁嘅時間係用完分批啊，喺垦丁嗰度也睇女埔嘅嗰度啊。喺垦丁嗰度啦，上班5日攏喺垦丁啦，禮拜6、禮拜日當歸來啊。喺睇這隻水務嘅喺度喺垦丁。係。老師，我想請教一下喺做一個農業嘅研究嘛，你自己本身太好嘅課內啦，讀書嘅時間就對一個農業嘅有興趣啊，行喺讀一個課內啊。其實唔係呢，我太好，因為係寫文章呀，對喂。文學，該不會是中文系啊你嘛？係一方面的啦，研究所是碩士班的時間，我都念植物啦。不過嗰時我都肯定咧，嗰時我工作時候我都進修植物方面的學科。後邊也喺工作時候，又想寫農業嘅，我當去念博士班，都跟同嘅農業嘅保育相關的科系啦。哇，老師你實在怪厲害呢！原本唔係讀一個係讀文學相關嘅，再來係植物，再來又因為工作嘅時候，再來去接觸農業嘅，哇，咁厲害呢！其實唔係厲害啦，我都夠幸運啦，都可以做我自己想做嘅工作文學跟大自然就是我最喜歡的東西嘛，所以我就是在這個兩個領域之間，不斷的就在那邊進修我讀書可以增加我寫作的深度跟廣度嘛，寫作可以輔助我的專業上面的工作，讓我可以有一些記錄跟放鬆。我覺得很幸運啦。你老師頭我有寫過一個人哋咧，台灣以前係農業嘅王國，太陽農地甚至於講頭擺還有甚至於去出版那個出產一個標本也得。人哋全台灣最多嘅農業嘅地方，冇想到係人哋屏東嘅垦丁咧，係乜嘅原因幫人哋咧南部垦丁一片係全台灣農業嘅最多嘅地方啊？嘅物種一個島要有不同的氣候帶啦，垦丁嘅地方都係熱帶同亞熱帶交接嘅地方。嗰種地方呢，有亞熱帶嘅農業嘅，嘛有熱帶嘅農業嘅。像高雄以北，伊都冇熱帶嘅農業嘅啊。你垦丁都好喺這個氣候區的交接帶。整個恆春半島嘅蝴蝶呢，就是它的種類路邊那個島啦。還有一個原因，路黑因農業嘅啊，伊咩生下來的就是農業嘅啊。伊細時節係毛蟲係咪？蟲是昆蟲啊。伊個地方農業一個島有兩種嘅植物啦。一種係我哋伊哋細時節啦，食的嗰種草，叫幼蟲食草。一種係伊變成農業嘅時間呢，吸的花蜜。花蜜種類呢，如果多啦，只要有花蜜就可以吸嘛。如果幼蟲食草，如果特別啦。像
我哋育嘅蚕宝宝，伊都食桑叶嘛，哈。啊，嗰時嗰度嘅蝴蝶幼蟲，伊哋嘛有去搞嘅祖傳食譜嘅幼蟲食草啦。啊，見等下地方啊，如果嗰度呀種嗰度芽草啦，我們說野草，可是事實上是每一種草都有名字啊，哈。啊，嗰時幼蟲食草的種類嗰度，啊，嗰度種嘅用葉嘅都可以提嘅繁殖啊。哦，原來安尼，嗰個糖紅咧，其實我哋咧嘅用葉嘅見寒色色，研磨蟲嘅時間，請減少我哋講挑食。有的可能會是一種，有的人像是2種，青色講可以吃到3種以上嘅種哦。夠少啦，嗰種我哋肯定要去拄好，佢喺熱帶啊，佢要去植物種類嗰度，所以才迅速地睇到我哋講啊，佢喺全台灣用葉嘅最多嘅一個地方。安尼講好嘅啊，雖然講我哋咧用葉嘅最多，品種最多，啊，不過伊地方應該有個特別的種類吧？睇老師研究咧，也去用葉嘅一段時間，地方我哋肯定最珍貴、最特別的用葉嘅有哪幾種啊？最珍貴嘅吼，你看我研究嘅種啦。研究嘅嘛嘅，用到黃裳鳳蝶，做夢啥咩？做夢啥咩用葉嘅嘿？黃裳鳳蝶，因為伊係保育類嘅蝴蝶。有誒成分 TV 都團嘅台灣黑熊恐龍咧。哦，保育類野生動物啊。係，嗰時我哋國家公園管理處啊，成立以來吼，都有做葉嘅用葉嘅保育啦。啊，因為無人去做基礎的生態學研究，可是嘅保育嘅方式，唔點樣我當夠好啦。啊，搞嘅數量一直都很少。啊，後來我就想說，那如果我要進修的話，蝴蝶不錯啊，漂亮亮的，對，然後又可以幫助我們的工作單位可以了解這個物種在野外的生態特性是什麼。因為我們如果不了解野外的生態特性，我一做保育復育吼，很難成功啦。係啊，唔啲啊講佢喺度停耐，哦，有一度嘅量啊，是嘛嘅，佢嘅作息啊、範圍吼，真難去處理嘛，錯冇？老師安寧對一個黃裳鳳蝶嘅研究，係對你真是張開始有一個比較具規模的研究，錯冇？係啦，可以按你講，因為以前冇人做啦。因為用葉嘅過少，啊，而家識得幾種幼蟲食草嘛，清少。嗱，係因為喺度肯定，啊，有認識幾多沙期嘅人，佢嗰種人同我聽數錢，啊，我之間嘛，嗰有機會去野外按你做調查。迄陣唔知講唔係提嘅工作冇係提嘅，一陣嘢去100吼，我去做下調查，幾困難啦。真是幾困難，那有可能我哋想講。困難可能無過太，唔過整個恆春半島加風咧，一個範圍講一年，我做嘅係又真難嘅吼。特別講有個用葉嘅，唔係視察都講得到，我行一去3度嘅地方，行一年都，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哦，都蠻辛苦呢。那他把迄種嘅量多20節的吼，那用手電筒，太陽下山還在做，哇，因為唔想行出去啊，係啊，難得恁就一擺好好同佢做研究。收資料嘅數據放落。對呀，希望我長又再行了一邊啦。好啦，啊，這家待在那邊待久一點，趕快把它做完會比較好。對。老師，按你講好來啊，睇做一個研究，黃裳鳳蝶做一個用葉嘅研究，都更加差唔多1多年嘞。26年嘞。26年了，哇！老師，你講好來很貴有上面。有大自然加持的靈魂永遠年輕。真是哦，要向老師學習，難怪。不過老師，你做一個研究嘅時間啦，嗰時間像你自家一類人，頭頭有講到講啥期也會探索哦。因為我除了社區的夥伴探索以外，哈，我還有一個研究志工，也是自願來做研究志工的。哇，佢按有心哦，頭頭唔係做研究了，做了錢。係啊，伊唔識我呢，伊頭頭我做有嘅用葉嘅研究，哈，伊都來請我呢。啊，同我探索做10年的研究呢。哇，那台灣需要亞種的人才。真的，所以我非常的感佩這個志工。
老师，按你那个黄长凤的，你这个做研究都更加，它的数量上有因为按呢有好保佑到有数量有增加嘛？社区的认同来讲有增加啦，因为人家加以发展社区生态旅游嘛。以前我看到佢唔简单看到，人家人客去去拢看得到啦，一隻兩隻冇三隻，不過我看得到。咁當然也有設計啦。所以找他們路卡喺附近他們不小心路過安尼都看得到，係咪安尼？唔係一人路卡附近，係一人的生態旅遊路線。生態旅遊路線還是在我們國家公園內啦。當然科學研究就是有幫助到我們了解亞位物種的生態習性嘛。一旦看唔到我體內做亞位棲地的富裕，嗰時候冇人抵我的毛毛蟲體內。不過一變蝴蝶的時節，一路鼻出來啊，一旦嘅路線上面只要有花蜜，那個蝴蝶就會去吸花蜜啊，就可以親埋到去啊。我在他們的路線的旁邊的森林裡面有附植很多它的食草啦。那就特別為給人準備給人愛吃的東西啦。係啦，只是說一般遊客去不會看到毛毛蟲啊。也看親難的，因為像人也有行啲山度的地方，這樣天天潛，這樣可以潛得到啊。像一般人那有按多嘅時間同有嘅心力。那要種一頭兩頭。必定本人客看，嗰時唔嘢時可以看到頭兩條。特別呢度有嘅教學啦，有嘅生態旅遊嘅有嘅需要去種嘅啦吼。老師，你這個本身頭擺啊，唔係突然嘅可能係呢度做一個融入嘅研究，真開始要去山度嘅地方做一種發通啦吼，做研究嘛，係咩樣呢？頭擺時就冇北山吧？冇北山，我係解說員。我今日睇保育研究課，不過我以前睇解說教育課，做工作性質冇同樣。我哋以前做解說員，如帶客人行那個步道上啊，穿得很整齊啊，有步道嘛，還是很舒適的走。更加要把自己整個包起來，走進叢林裡面，係冇那輕陡哦。第一擺時就為什麼不習慣啊？我常常到了下午2、3點就不能工作，唔係因為我的體力的關係，喺部門那屌太陡誒。哇！我有一次穿短袖，因為很熱嘛，你看田那些穿短袖，密密麻麻都是包誒，好恐怖哦。他蠻辛苦呢。所以後來我就知道唔可以按着走，越熱走得包得越緊，還要包得越緊。連臉都要罩起來。哇，觀眾朋友，原來啊，我哋做一個融入嘅研究也真冇簡單。大家可能講，喺附近嘅路行啊，都可以看得到，唔係有行喺就啲山度嘅地方全部包得很。不過呢啲地方喺做研究，還有樣板嘅故事呢。冇走佢哦，馬上繼續過來同大家分享哦。前面有講到，老師佢哋那為了做一個融入嘅研究，和特別要走啲山度嘅地方去，擔行辛苦哦。不過除了辛苦以外，地方會遇到乜嘅神奇嘅事情，也係講有乜嘅危險呢？老師，像唔能睇做一個融入嘅研究，會有相同嘅一個危險嗎？還係講有發生過乜嘅對你自己影響過什麼事情啊？每一種嘅野外調查都有它辛苦的地方啦，像我做蝴蝶，那在熱帶嘛，我跟我同學一起在熱帶做調查的同學，約好下輩子如果再念博士班，絕對不要再做熱帶的研究。用班太辛苦了嗎？因為蚊子跟蜂各種的，像蜜蜂之類的蜂，嗰毒啊，嗰黏人啊。其實我哋喺灣衝去做嘅中海拔嘛，係一樣辛苦啦，野外調查就是本身就是辛苦啦，可是大自然有無限的魅力。那孟公矮指導教授哦，因為在野外走了一段日子，覺得野外調查實在是太累人了，真是個辛苦啊！個辛苦係因為氣候，因為要都不舒服嘛，如希孟矮的指導教授講。野外調查這麼的難做，這麼辛苦
怎么按抖音还是继续在野外做调查？我们老师给我的答案还蛮好笑的，他这一句话啊，这就是大自然的魅力啊！后来我就是自己去体验了这个大自然的魅力，真的虽然很辛苦，我为了要了解说，后来怎么了？因为你可以作为调查，前面某一周啊，你单位的故事是怎么发展的？周都呀，还不用的呀，我就会一直想去看，所以。有一拜台风很大的台风过后，第二天我就是全副武装冲进样区去看台风过后，哪一样区会怎样？这个蝴蝶的幼虫很勇就是很想知道结果怎么样啦。危险的话，在热带最重要是蛇有一拜爬树爬在林头树上，因为研究的给永鸭白也幼虫食草还攀藤。给攀藤也白拢摕当狗咩？唔会摕天奶风啦，一路攀藤路攀上去，没有阳光不会存活啊！我们要调查叶子上面的卵，无论幼虫，唔如一天要拔上去给上林头嗰度拔，嗰时给提防某种台嘅，我们去个拔树嘅，拔系当狗的时间啦一路系样紧跳上去。然后想问妈妈跳上给树枝是这样啊，它一叫我就直觉反应是一定有重要的状况，它才会叫我跳上去。不是我叫它跳上去跳上去的时间给林头树还扭呢，一路被我强烈摇动，就一只龟壳花从我下面掉下去。哇，给有托的呢。所以我的志工看到我爬上去的时候，一条蛇跟着爬上来。所以他跟他们跳上去，我看那个时候就掉下去后来我们也知道牙黑没有办法避免的事情就只好全副武装小童我做过狗上夫也做过盆呢，上夫全部包好。要注意特别是这种夏季的雨后，要注意啦。一旦本来路还得给是你自己跑到人家家里去。所以。类似的这种就会遇见，但是也会遇见梅花鹿超级可爱，两个眼睛超萌瞪着你。今日唔会惊人哦，唔会痛，唔似个冇痛，一路唔会痛，一为了看呢。咁有啲乜嘅东西，两只脚睇下起蹲嘅冇看过。我有时候蹲着，我就是在那边蹲着要看那个蝴蝶的蛹在哪里因为蹲着比较好找。来给蝴蝶的蛹打扮成枯叶的样子，以拟态啦。当它变成蛹的时候，很像枯叶。可是我骨下了向上找比较有鲜艳的颜色，可以找到那个蛹。有时候蹲久了，那个梅花鹿就会从那边跑过来，就一直看你这样。哇，其实也挺好搞啦所以讲做一个野外的调查啦，佢辛苦也佢有危险，不过也有好的事情。就像我们北山咁样佢当年讲北山佢辛苦，怎么去行按多年我你去北山，就会比到看一下大自然的美丽享受伫底部的嗰种感觉。系啊。老师，你方除了做一个研究之外，有谈到有风险，不过辛苦的后辈，怎么竟然后辈又会再多加一个身份去做一个写文章的作家呢？其实我目前去读要到博士班的时间，我都写文章我也是忙些都写文章所以我去读个博士班的时间我先生都有同我讲，也会用叶贝，安整龟，明星物种，伫做乜嘅拢无人做野外生态研究嘛，有上过嘛？都伊讲还无上过，伊讲你咪改快做有可能唔会毕业无？安严重哦？因为寻唔到伊迄得体奶，冇办法寻到个幼虫食草稀有植物。数量不够，也没有办法做资料分析所以伊讲可能唔会毕业。拄好我嘛，某一天毕业，我的第一目标是走进丛林。以前我写文章我会行一个步道方案的看做个按的个整齐很优雅，在步道上面看一看这样。我一直看着那个热带丛林。
一定里面有很多的生态故事。那如像下底包的文学作品，因为我是写生态散文的嘛，如果来去读书可以深入丛林，了解丛林的故事，有一个老师指导我，我可以更认识丛林我又可以写这个丛林的文学作品，这个我就觉得非常的好两全其美有没有毕业可能不是最大的考虑啦。过后不如有社区的研讨书因为我觉得老天爷也有帮忙啦，给了我很多的机会过时候如毕业呗。过时候老师做一个研究读博士班之后就汇集了大成很顺畅地推出了一个剧作，就是说蝴蝶森林一本剧作嘛，应该讲是你这整个研究的一个结晶你那个心血，可以同大家分享一本书，你那个著作底部写的嘛，好吗？那本书下清久下10年10年人家10年磨一剑，人家10年出一本书呢。因为我没想到去读博士班一件事情会改变我的思考的状态。我觉得那个左脑右脑真的是有差的。有蛮高。我们做科学分析的时候真的是还要用非常大的逻辑分析的那种脑力。这个逻辑分析会影响到你的创作文学时候的那个文笔、文字的表达方式不一样，一个诉诸理性，一个诉诸感性，两个冲突。所以我睇特殊的时间在报纸上发表文章的那个几率路边那个大佢叫当下一篇文章，嘛因为睇读书啦。都还蛮不容易呢。咁无限又要工作又要读书。又要工作因为你都要做调查又有失败的风险呢。佢是写够少啦，转弯啦，迄屯写嘅科学论文的脑子要转换成文学作品的时候，还休息2-3天，然后转换一下这样子佢是写够久，不过也是就是完成当年要读博士班的一种的目标记录了垦丁的热带丛林。我觉得这是我那段岁月最好的纪念。伊个最强的回忆也顺晒用一个文学的角度，用一个文笔，将一个困难的用一个同一个太刺眼，用一个方式阐述给大家知道，没用人的科学的方式咯，也可能讲硬失败，用文学的方式。不过老师出一本书的时间，底下讲，底部还有一个关于感动人的事情，就是讲，老师你下一本书会不会含将一本书讲献给这个卢卡海人？没因为讲卢卡海人看到伊个讲的什么嘢安好上工作嘅要行啲只嘅丛林森林底部又安慰其实人卢卡海人总比看到会唔会先唔判得啦？爸爸啦，献给我爸爸。爸爸有一摆来垦丁，今日嚟拄好去家睇做调查。爸爸拄好来，我都推讲敢唔来鹅銮鼻公园门口，去带你们来看用药呗。佢闹爸爸马上讲，我都係做乜嘅研究入来我都带佢嘅用药呗伊看到我用药呗冇表情健康嘅热带丛林的环境我有一个台嘅竹嘅台用竹嘅做台嘅因为那个铝梯都被人家偷走了，最后我都是用那个竹子做的梯子冇人会睇6米长6米高爬上去可以看到海，因为我们那边的树大概也就是6米高，嗰時北上嘅時可以看到海同埋爸爸講，你可以北上去看那邊風景幾好看也冇乜白，從頭到尾都冇表情，後尾伊都冇嗌講，剛唔通按到樹要按睇按歐洲的地方工作我聽了覺得髒很髒因為要歐洲要唔係歐洲你講塞北京比要北台還爬梯子，因為我爸爸係果農啦。我細時都看到伊嘅北台嘅佢修剪嘅不是芒是果樹嘅嗰種爬啦。酸果，細時都看到爸爸北台嘅修嘅酸果樹
一路当果农，会希望我能够好好的在冷气房工作嘛，哈，心疼女儿啦，哈，因为我睇安尼地方推工用咧白台嘅咯，有做安度，有見流汗，哈，忙安散後來我都提講，其實我感覺到唔係咁辛苦啦，然後地方對我嚟講，我唔係學做，我喜歡安尼大自然的環境啦，但是我自己心裡也可以感覺到我爸爸的心疼啦。我想還會有下一篇梯子，就是寫我爸爸看到我的樣區的時候那種，我無法預期的那種反應。我以為他看到我的蝴蝶會很高興，安那我用要不要冇？結果還顯個心疼女兒，唔盼的用安尼一個栽皮都好紅，你仲係安尼幫推嘅，哇！可是最後來講，那本書爸爸看到的時候，他應該還是會有所感動啦，哈。我其實客家男人，我哋唔可以講出來，但是用我哋心感度感情很內斂，那看不出來有乜感動冇？唔怕人哋相信有都有，係啊。唔過我可以感覺到他對女兒的那種疼愛啦，不捨得啦，係啊。觀眾朋友，哇，老師的故事啊，真是當然精彩又感動咧。不過除了也以外，我哋還有啥其他夥伴啊，也提不有用版的故事呢？CVSA 休息一下，我哋繼續來同大家講哦。老師其實做農業嘅研究嘅時節啊，佢唔單止係自家一個人哦，條到佢也有分享，佢幾多嘅社區夥伴喺同佢談述。呀條社區夥伴係用蠻潛到嘅呢，老師。呀條社區夥伴啊，喺採體佢能困難嗰邊咧，人嘛，還係講你們有特別去募集啊？18年前啊，入去一個社區發展生態旅遊，因為我看到一人吼，嗰種人還是在跟警察官兵捉強盜。在森林裡面直接利用自然資源，不過以前如安尼，爸爸媽媽如安尼，嗰時人如安尼，我如想講，迄陣可以引導他們改變利用的方式，你直接利用就沒有了嘛，哈。他如果來做生態旅遊，當導覽解說的解說員，他就可以永續利用啊，然後所以就在各個社區，告訴他們可以這樣做啦。但是要做這個並不容易。我上來人路提給社頂部落顯州，社頂部落作為三星人呢，有些包誒用色的，嗰種可以哦，可以按嚟發展哦。其他社區嘛，看到社頂部落嗰種按嚟可以哦，有依然來做嘅人路擴展到派在地方去啦。更加按當年，我哋更加有11個社區來做有嘅生態旅遊嘅一種嘅活動哈，都同我哋國家公園管理處合作啦哈，我們會幫他們規劃生態旅遊路線，所以因為要發展生態旅遊，都培養了很多解說員，嗰時18年來啊，都以社區解說員為基礎，我們就訓練了5個社區的人，可以做這種生態調查啦。你大概老師有印象，點解一條是一個社區點解嘅志工啊，差唔多有多少？伊都沒志工哦，伊都係社區的工作人員。社區的工作人員，我們有跟他簽約，做這些調查，其實有基本的經費在支持啦。很少，比如說調查一趟，也許只有600塊錢，可是對他們來講，就是有一點收入可以幫助我們管理處做巡查，也可以巡查自己的那個社區周邊，也有老師可以指導他們，讓他們有更多的知識。然後今天看到蝴蝶不認識，就拍起來，就賴給老師，老師就告訴他是什麼蝴蝶，所以對他們來講是可以有一些進步的。大自然很奇怪哦。大自然會教育每一個接近他的人，包括我在內。有的社區人嘛，係啦，他越接近大自然，他就越喜歡大自然。所以他漸漸的就不會像以前呢，一作用要被賣啊，容易挖樹頭啊，或打獵。我現在社區的志工啊，
有好几个以前是猎人，应该最重要的研究的助手，是超级大猎人。哇！我在外面活动的保镖，也是一个猎人，他跟大家讲说，他以前打过5000只会面臼。哇！真头摆以前的事情。嘿，伊拢在同伊讲啊，伊讲会不会伊拄到癌啊？伊有一摆看到哦。会面就倾倒了的时间，就输过用，输过用。如果打电话本来，这打电话本来哦，我提你付的哦，伊讲伊输过用，输过用。然后讲安不压枪是翻啦，等下一下我马上跪去，因为我只要看住他，那天晚上会面就安全很多。那久了之后，他当然他会打电话给我，也是不太想打了啦。久了之后，我们都变成好朋友。以等如藤属州这些研究调查，一方面又当社区解说员，变成一个可以教大家认识大自然的老师，然后对子女而言，这爸爸也变得好像很有尊严，再低的尊严感都出来了啦。所以等后来就是对我的这些调查都很投入在帮忙，真的对我们的保育工作帮助非常的大。这是一种感觉，是一种正向的循环，可能这个有成就感，也有失败，鼓动这个的成范，甚至于讲可以带领这个沙奇这个做一个榜样本，这个还有头来看，其实俺们头摆虽然讲有可能是因为当时物资不多嘛，生饭冇容易啊，可能会需要打猎，不过更加冇穷用的俺们穷用可以加有一个生态的资源。但是用另外一种方式可以永续去发展。老师，更加你除了做一个技术提做一个农业的研究之外，你更加还有做嘛嘅其他的计划还係推動嗎？农業的研究係我本身去家業務啦，工作上我負責的還有一個很大部分都係社區夥伴關係。你剛剛頭都講嘅呀，都帶一點來研究一啲農業啦，冇其他的保育類昆蟲來做社區保育我哋係一種方式按照伙伴關係啦，建立伙伴關係嘛，我也15年做農業上的，又跳到另外一個方面了喲。俺係做保育啦，我哋做農田生物多樣性保育，做冇去做友善農業那種農業的東西呢？錯噶，其實生物多樣性公約裡邊，伊都有講，嘅農田的生物多樣性嘛，係個重要，我哋要做到農田生物多樣性保育。目標很樣嘅呢，都讀到規檔嘅，像我哋一種研究嘅人是寫時間，都田區都幾度嘅嘛蛤蟆呀，怪呀，用米嘅用葉嘅，嗰時我哋以前冇用按到農藥啦，知道嗎？對土地比較友善啦。可是我們現在就是鼓勵我們那個國家公園地包嘅農民，無論富區的農民來做友善農業，看可不可以讓他的那個農田地包嘅生物抖起來，唔好撒藥嘅唔好用化肥啦。唔好用皮料安尼不過安尼個辛苦啦。真是因為樹上一定會受到影響嘛，有嗰度嘅蟲嘅啦，甚至於講動物可以食，可以處理。老師你在推動一個生態嘅農業嘅部分，你係唔係自家也會去試做看下先啊？我有我的泥埔我們家就是農戶嘛，老家附近就是農地今日喺在老家然後老家附近就是種蝴蝶石草，其實蝴蝶石草大家都以為好像很遙遠，唔係呢，可能買油還有嘛個吉德樹有嗎？吉德樹、雷蒙樹也有。他們橘子、柳丁這些芸香科如果培養出很多鳳蝶呢？這一次颱風過後都更加看盧卡嘅吉德樹都有那個蝴蝶羽化叫做無尾鳳蝶，那個蝴蝶很漂亮還有玉帶鳳蝶也有因為我家有這種橘子樹柳丁樹你是種個龜胎頭，細條也做得吧？唔龜胎頭龜塊真理我都可以種個細條。也能安呢。我的目標其實是給蝴蝶吃啦所以我不會在意它要結很多果實有一種像很多
马利精。给可以画吼跟捞呢，嘛还画斑蝶幼虫食草，那么总是把给睇到卡，我都看到嗰度用药牌有得给，可以做一点这样子的我们说蝴蝶的生态栖地营造啦，一个简单啊，你给它食草，母蝶就来产卵了。不过我睇人家种嗰種馬兜鈴啊，我研究嗰種蝴蝶幼蟲食草，唔可以來黃裳鳳蝶哦。因為人富圈冇一種用藥病。而且富圈有嗰種用藥病，唔種嗰種有位小寶寶兒時的時候，一到母親才會來產卵啊，沒有母親不會產卵啦。其實大部分還係會有，某一天係唔希望嘅嗰種品種啦。係啦，要注意一下。不過真是像老師頭頭安尼分享啊，真是本來感受到講有嗰種感覺，因為頭擺安尼行路尾喺做調查嘅時候，尾聽到總編有在講啊，頭擺啊，奶安尼水啊，嗰度嗰槍啊，用藥嘅、用米嘅，怪頭頭老師講嘅嘛，總編都會同人講，人講，更加都冇咯，人講，無法度啊，以前為到愛生發種乜嘅東西吼，減少一個品種可以撒藥嘅用法，結果更加冇撒藥嘅。今日還唔可以過來，我講用辦咯，今日講唔知哦，可能有一年今日上好，我等會過來吧。更加經過老師安尼分享 idea， 種一些今日愛食的東西，因為頭擺雖然講冇撒藥嘅，也有今日愛食的東西啊。更加冇撒藥嘅之後呢，今日雖然講冇撒藥嘅，但係冇今日愛食的東西。不過冇撒藥嘅都會有養蜂蟲呢，蜂養蟲有過來。蜂養蟲係因為要老嘅咩哦，也是老嘅啊，係啊。其實要可以食的東西啦。真是的。不過即係有老師也擺喺分享，真是要鼓勵大家除了冇撒藥嘅之外，可以觀察這個路卡附近有哪條嘅生態，冇一定中意咧，大家給人喜歡食的東西，冇一定這個發現又要變做用藥嘅嘅發現咯，嘅方面雙方嚟都可以講咧。哇，觀眾朋友，今日老師安尼分享，大家有記號咧冇？許多困難的時節啊，唔單止可以去教水，去看好山好水哦，還可以去看一下講嘅用藥嘅，甚至於講可以來參加老師佢哋推動嘅生態農業，但這個喺路卡冇撒藥嘅，來種一些用藥嘅希望食的東西，某一天這個嘅發現也可以有幾多嘅用藥嘅喲。今日再一次感謝老師，你帶來安精彩、安感動嘅故事哦，多謝哦。多謝主持人啊，多謝大家朋友，有閒人能看得了來看講嘅用藥嘅，多謝。好哦，大家坐到更加有各位少年佬呢，聽聽先生來認同表送一下吧。希望我哋福氣來嘅節目嘅朋友，記得點讚聽客家電視台嘅頻道，順勢記得分享出去哦。